我们开动了。应该好好吃。那炸的太厉害了，这个像鲜的一样，对不对？这个面我喜欢，面我觉得面大家抓紧吃，因为它热的时候会更好。对。然后呢？哇，太好吃了，太好吃了。晚上不吃。黄老师，这种茶包饭是要把这个蛋打碎了吗？没有，我这个蛋是这样，用酱油和味淋和清酒腌了一下，然后呢，它自然就形成了一个膜。台式乌龙茶零糖、零卡、零脂，我觉得特别适合像磊磊这种健身啊、减肥的朋友。好吃吗？好吃，好吃，太好吃了！来，你们也吃。这个蘑菇很好吃哎，我切的，棒，可以。我必须得尝一下这个披萨，这个披萨我至少参与了50%。啊！太烫了吗？太好吃了！好浮夸。我可以尝一下那个海鲜饭吗？你们的海鲜饭也很好吃啊。因为看这个颜色我就疯了。想呼，是6季以来黄老师的味道。我封这个海鲜饭无敌。那个冰箱主人，麻烦偶尔说几句话，吃的太认真了，很有食欲。朋友们，我们是不是也要感谢一下丽颖？因为她的冰箱里面的这些食材，对，再加上黄老师和梁厨的妙手，让我们今天可以享受到这样的美食。谢谢我们的丽颖，谢谢，也是我们今天冰箱的主人。毕竟这个节目叫做拜托了，冰箱，冰箱，不是拜托了外卖啊。吴总今天辛苦了。吴总，我记得刚进我们这个红扒馆的时候，就是很嗨。他说他是气氛担当，然后后来他成为了家务担当，做了最多事儿。但今天做饭那1-2小时，我好快乐是吧？啊，感觉就很放空。我也感觉没有看到你这么安静的时候。OK， 他一直在做，他一直在帮我，每一个动作，每一道菜都有他的参与。黄老师辛苦。今天见到老师的刀工特别厉害，真的。我就总若有若无，感到一种谁也拦不住我的那种战斗的那种气场。我记得他的那个切那个洋葱，我感觉就是他趁那个洋葱不注意给了他一刀。我这庖丁解牛了，这明白明白明白。很神奇，我看呆了，没有语言了都已经。对，哇，这太厉害了，只能就自己文化太少，没有读过，感觉自己真是，就厉害方到用时方恨少，你知道吗？你根本就不知道该怎么去赞美那个刀工，哒，中华小当家就差那个菜飞起来了，非常厉害。